你那天那句话什么意思？哪天啊？就是你说离得近最重要，是什么意思？离得近就是离得近，不明白吗？爱这天边，不计陪在你的身边。离得近就是一直在一起。你的笑脸，夏天一起去看海，是我最痴迷的眷恋。终于看到大海了，妍希。多看一眼，冬天一起看雪。多一天一些美好，还记得吗？你陪我回污水，是你给我过了第一个真正属于我的生日。一遍一遍沉溺在有你的瞬间。你给他起个名字吧，小辉吧。我们不是白色的吗？离不开你温柔的眼，一滴一点一眨眼，希望一切一眼怀念，那是你出现在我眼前。多想陪在你